了测试世界最牛火柴，我用强风吹，用沙土埋，甚至把它泡进水里，都没能将火柴熄灭。那如果是用一秒结冰的降温神器，能把它熄灭吗？这就是所谓的世界最牛火柴啊！虽然看上去非常的普通，但却是十足的黑科技。而这是我用爷爷低保卡买的制冷神器。这个降温喷雾夏天用来降温真的不错，这样喷一下，叶子全冻碎了。当然，人体也不例外。哦，我凉了呀，家人们。但必须保持30厘米以上的距离，以免冻伤。好家伙，我倒要看看你是真牛还是吹牛。据说在输入法里面打出努力，后面出现了什么，就是你该努力什么。我打出来的是搞钱，你们呢？我也来试试努力。哎，努力工作，看来还蛮准的。朋友们，快看看你们的是什么。 Nice。 毁灭吧，小火柴。我去，这不是制冷喷雾吗？怎么还喷火了呀？这把我手毛都烧没了。刚才是错误示范，大家千万不要模仿。太残暴了，不过这种东西就不应该拿来售卖吧。你还我手毛。实验证明，这降温神器根本不能将燃烧的火柴熄灭，只能用来给物体降温。不过没关系啊，我已经网购了一瓶超强灭火器，我就不信还治不了它。